多大会儿的胆了你啊，再把你闲的，哎，小心点啊！嗯。哎，刘哥。 出事了，韩总，工地有人触电了。什么情况？人是救回来了，不过还在昏迷当中。责任方呢？受伤的是外聘的工人，不过现场还有一个可疑的监工，现在都到我们掌控之中。 我真搞不明白，您这么大一个领导，你在这种细枝末节上老叫啥真儿呢？这是甲方的意思，顾客就是上帝。他啥上帝？那老刘得活呀，那他这以后让人咋找工作？谁还要他呀？你并没有亏欠他什么呀。我如果在这儿啥都不说，啥都不管，那就是亏欠他。老刘的情况我清楚，背后一大家子人要养，你这让人找不着工作了。 饭碗没了，以他媳妇儿那性格，肯定又跟他离婚。咱这不是把人往绝路上逼吗？我不明白，你管别人那么多，那你自己呢？我得先把这事儿给了了呀。您也是这种闲事，您就别管了。管闲事儿是你，你为了一个不信任你的人值得吗？白总啊，我说句实话，我是真的不喜欢听这老是值得不值得的。 人呢，得活得有点人味儿，是不？都活得跟工地上的钢筋水泥一样，有啥意思啊？我可以不开除老刘，他现在已经基本康复，前面的医药费公司全包，这下你满意了吧？你老好了，真的吗？不过我有条件。 你也得留下，公司干技术的多的是不多你一个。现在这种情况，你过去外面租套房子住。我哪有钱呢？再说我在公司不干电工，我干啥呀？跟着我做事儿。这里是你下个月的薪水，先给你交房租，回头业务上的事儿我会单独再找你。